乘坐飞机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为何有时廊桥明明是空闲的，可你却还要苦等摆渡车绕路去登机？难道是因为自己购买了特价机票？其实，登机的方式主要是根据机场的安排与飞机停靠的位置来决定的。当你乘坐的飞机停靠在较远的机位时，通常情况下都会使用摆渡车进行接送，节省乘客的通行时间与行李的运输。而飞机停靠在近机位时，一般都会使用廊桥。当然，飞机选择远近机位的停靠并不是随心所欲的，这也是有讲究的。现在机场的飞机数量众多，机位通常是供不应求的，而且建设一个机位需要花费大量的资金，加上机场摆渡车的数量一般多于廊桥，使用摆渡车也更加方便快捷，所以大多数飞机都会选择停靠在远机位。另外，远近机位可容纳的飞机机型也是不同的，因此并不是所有飞机来了都能够随意停靠。至于很多人说的因为摆渡车便宜或者自己购买的机票便宜，所以机场就会让乘客去坐摆渡车登机的说法，完全是无凭无据的。说到摆渡车，其实有些国家的车型还挺独特，其中就有类似于廊桥与摆渡车结合的双层机场巴士。在匈牙利的一家名叫伊卡路斯的公司曾经推出过一款铰连双层巴士，将摆渡车与廊桥巧妙地融合在了一起，既能坐旋梯车，又能运载行李，让乘客和他们的行李快速安全地从检验台直接进入飞机，简化了机场的服务设施。无独有偶，德国一家著名的客机生产公司尼奥普兰曾经也生产过一种将廊桥与摆渡车相融合的双层机场摆渡车，不过他们最终都因保养和维护成本过高而暂停了使用。其实不止机场，在其他许多地方也存在有摆渡车的生意，如城市摆渡车，一种应用于城市中开展短途换乘的公共交通工具。而隧道摇摆渡车顾名思义，就是用于烧结砖瓦厂隧道式干燥式的配套设备，被大量用于隧道窑生产线中。还有一种 DBD 摆渡车，它是各类蒸氧制品厂成型工段连接蒸氧工段，幻想拖动的设备，具有拖动、顶推强劲有力的特点。抖音、